陕北秧歌是流传于陕西北部黄土高原的一种具有广泛群众性和代表性的地方传统舞蹈，历史悠久，内容丰富，相传在北宋时已有，原为秧歌，延时教养，春歌以乐。延安府志记有春闹社，俗名秧歌。秧歌源于社日祭祀土地岩的活动，陕北地区闹秧歌的习俗由来已久，春节期间自不闭言，四月初八遇佛节，各地寺庙一般会举办相关活动，唱大戏，闹秧歌，敬神玩乐。文化学者的一个基本共识是，人类文化来源于早期巫文化，秧歌亦不例外。今天陕北秧歌的夜庙、彩门、酒曲等形式多有巫术源头。周礼春官祭，司无掌群巫之政令，若国大旱，则率巫而舞鱼。闹完秧歌后，大家跟着伞头成群跪在地上，对天告求，求一个风调雨顺年。在陕北黄土高原，农民未雨绸缪，从周代继承下来的这种对天的礼数从未失传。锣鼓家是